在画的时候啊，就要比较针对这个浴缸的部分，先大概抓出它的大小，针对浴缸的部分，浴缸大概画出来位置之后，狗再放上去，针对它的大小来画，不然有时候一开始狗画的不够大的话，那个浴缸可能画起来就会跟它一样，就会被绑起来所以一开始就把它画大狗也跟着它一起大。那至于它的这个大概的这个位置我们就尽量把摆在中间稍微可以偏左一点点位置上。那当然你可以这样子来看为什么会这样子把它移过来一点点？因为本身你说浴缸摆得满满的，摆中间的话，那狗的话你会觉得说它的重心太偏右了，所以我会把它稍微往左边抓一些些，把浴缸稍微这边跟它一样稍微留一点空间。像它这个重点的部分呢，尽量稍微再靠近中间一点，然后狗都跑到这边来，意思是这样子所以我这个一开始在抓的时候呢浴缸稍微先把它摆一下，过来一些些后面那这个前面的部分大概先抓一下，留一些些前面的部分大概先抓一下下，这样子，尽量画大一点。不要画太小然后再来这个浴缸的部分呢，这个它的上面这一块这一块我们先把它的这个比例大概先抓一下下那这一块的话呢它的上下的这个部分是这里到下面这边大概是它左右的一半，很接近可能一半再短一点点。所以就是说这边跟这边你要是一开始宽都先定出来的话，你就直接抓一半，然后一半再稍微小一点点，一点点就好了这可能就是它大概的一个上下的部分，那就可以决定你要怎么放多高。那位置上来讲，尽量还是说上面跟下面的位置不要差太多了，不要画到最后觉得上面很空或下面很空，这样不太好，重心太偏上或偏下。所以呢，你还要把这个位置先定出来之后大概考量一下它跟上面跟下面的位置假设我一开始这样定，那下面这边还有一段这边可能还有一段就是它的那个盆底的部分再下来这边可能还有一个水桶小水桶的部分所以这样看起来的话好像也可以稍微再下来一点点。所以这边的话你就可以稍微再移动一下下稍微再移动一下下，大概的一个这个比例的部分大概在这里。我这个浴缸这一块大概就是在这边，那比例上大概就是1:2大概那当然是稍微再短一点点是比较理想所以这地方一开始我们就把它抓的就是比较大一点，然后连位置我们都把它抓出来了，这边留多一点，这边留少一点这样的位置可能在构图上面来讲会比较理想然后再来呢，你这个盆底的部分呢稍微往下再加一些些往下再加一些些，大概在这里所以这边你可以一开始就把它大概的形状先抓一下这边下来嘛下来在这里，然后水桶再稍微往下一些些，大概在这边所以现在目前为止我现在这个大概我这摆的位置应该都还 OK 就离上面的距离下面这边多一点，这边少一点点这样的位置是就构图上来讲是比较理想就是尽量稍微一开始把这个东西先抓到那 OK 了之后大概这样子抓到之后，先不用管狗的部分，先把浴缸先画浴缸先把它画起来。那这个浴缸它就是一个比较偏有点平行四边形，它这边有点斜度，它有点这样斜过来，所以这边其实也要有点斜过来会比较理想知道这地方可能斜的没有像这个地方有点不太一样那实际上那边有点斜平大概是这样子，都糊掉了OK， 然后再来的话，上面这边我先画一下上面的部分了那在画这个浴缸的时候，不要画的太线条不要太硬太直，要有点点这样子弧度，有点弧线，然后转角的地方也要有点像圆圆的这样转过来就整个感觉会比较柔软一点不会觉得说太硬邦邦的线条上面要比较注意到所以我从这个地方最高点的地方是稍微先抓一点点弧度，
然后抓到这个地方稍微转下来，有点像圆角，然后转到这个比较前面这个地方，然后接下来下面的地方也要有点弧度啊，然后跟这个地方接起来，好，线条上面可以稍微画的比较柔软，然后不一定要很工整，啊，线条不一定要很工整，大概知道说它有一个斜度，啊，有一个平行四边形的一个概念，这样子就好了，啊，地方也要稍微再画，两边要稍微有一点点弧度比较好看，这样子，好，整个的形状是有一点像这样，然后再来呢，哦，它里面还有一圈哦，里面一圈来讲，这边的话比较窄，哦，这边就先画一下下，大概在这里，然后往前往后，基本上呢，哈，位置也有点不太一样，啊，这边留的稍微比上面多一些些了啊。那这边的话，因为它这边还有一个侧面，还有一个厚度，所以这个地方厚度你也可以先抓一下，啊，这边会有一个厚度这样下来，啊，就是它的地方是有点像转下来啊，前面也是这样转下来，所以这个转下来的部分呢，你也稍微先把它留一下下，待会就比较好画啊。然后从这边下来，接到这里，这边注意一下啊。然后从这边再过来啊，这边也是有个厚度，这里，所以从这个地方过来啊，你也可以稍微呢把这个厚度先留一下下，没有就直接目测了啊，大概是这样，这个厚度。然后它的主要的这个里面的这一圈呢，就是在这个厚度的再上来一些些，大概在这里。一开始我们就先把这个整个的澡盆的这个外圈的部分先把它画出来。这样圆一点，有点圆角。这个地方就是它的厚度的部分，大概是厚度的部分，先稍微这样表示一下，可能比较清楚哈。然后呢，等到这个构图大概 OK 了，构图大概上面这边大概 OK 了之后你下面这个盆底的部分你再大概就它的位置抓进来一点点，大概在这个地方抓下来也是一样画的时候呢线条不要太直有一点点这样弯弯的这样弧度的线条比较好看。到底部的地方也是要转下来有点弧度，这样子。OK， 像我的浴缸基本上，就它的大小跟位置这样来讲的话，就差不多了形也都出来了。那它的这个水桶的部分就中间偏左一些些嘛。那它底部我那时候已经有先画，从这边画过来，上面斜上去，斜上去之后这边有椭圆形的口的部分，这样子，然后里面又一圈。然后这边的话，还可以再加一个这个提把的部分这样子，这样 OK 了。那这边转角的地方呢，还有它的这个这个底座的部分再把它画一下下，在这里另外一个在这边。所以我们这构图来讲你只要这个浴缸整个的大小位置都 OK 了之后，我们狗就可以很容易就把它放上去了狗的部分。那在画的时候，你这个狗的大小我是觉得不一定要跟它一样就是你可以稍微比它大一点，或小一点不要小了，就比它大就好。就比例来讲，比它大不要小。然后它这个地方我先画一下它头的位置，头的部分比较靠近外面在这个地方然后下巴的地方有没有？稍微在这个比较外圈的比较下面一点这里，它整个头就是靠在那个浴缸的那个外面的部分大概在这个地方，然后这地方画上来大概头型先把它找出来它整个头的形状像这个地方来讲的话，上下先不管耳朵上下跟左右来讲的话，应该是上下比较长就这一段应该比左右稍微再长一些些啦。所以你这地方来这样看你整个头型上下跟左右的部分，你就大概
定出像这样子的一个比例啊。假设我现在头定到这么高，上下定这么高，那左右应该比它短一点点，大概是这样嘛。你就自己大概抓一下它的比例，大概是这样，上面跟下面，因为我现在已经有先定这个地方出来了，这个地方我也定出来了，所以就是你自己去决定它的大小，尽量不要画到生这样子的，尽量画大一点没关系，狗狗画大一点比较可爱，这个小朋友应该是越画越大了，他们都比较喜欢那种很大很可爱的狗狗，像我这比例上有稍微画的比较大一点点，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哦？按照理讲，它其实到一半的地方这个浴缸一半的地方应该是耳朵，对不对？这地方差不多是耳朵在这个地方，那我的一半的地方呢是在脸，所以其实我有稍微把它的尺寸上来讲，我稍微放大，让它身体会再往后一点点，这样子的比例我是觉得也还不错的所以这个只能放大不能缩小然后这个地方呢，上下跟左右这个是第一个要注意到的因为它的比例很重要它的头型这个地方跟左右大概就是差这么一点点，所以这地方你只要定出来之后呢接下来就很好画。第一个头的部分上面的部分有一个弧度嘛，那这边转到下面这地方比较平稍微平一点点没关系那到它下面的地方呢，这边这块肉比较胖，有点凸出来，这地方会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转折一开始它的眼睛到鼻子这个地方比较平，然后到鼻子的地方会凸出去所以意思就是说呢你现在目前这个比较胖的部分这个是凸出去的部分，这样子，那实际上它还要再缩进来，所以它脸型应该是有点像这样子。OK， 脸型很重要要把它画可爱的话，要把它画得像那种就是鼻子有点凸出去的狗的话，一定要把它的脸型抓对，脸型有点像这样子。那这个脸型如果 OK 了之后呢，接下来其他东西都 OK 了比如说我现在就直接从它的这个上面直接就画一个蝴蝶结，蝴蝶结就画这个结头的部分这里，这边它绑了一个结然后这边有缎带，缎带的部分在这里，先从结头先画，然后再来它的那个缎带就从结头两边先长出来，然后再来就从这个这个长长的这样整个头这样绑起来了绑起来的部分这样子，看另外一边绑到这里，突出去一点点，然后从这边下来就是它的耳朵。接下来是大概它的耳朵的部分，小小的，因为它头转过去了，所以这边耳朵的部分的话呢，感觉上会比较小。可是另外一边的耳朵就很大，另外一边的耳朵它的位置上来讲的话比较靠近它的这个澡盆的边缘的这边，比较靠近，所以从这地方画下来，然后从头顶这个地方下来之后夹过来，画宽一点，然后这地方越到下面比较宽。接起来，大概是这样。这样头型的话就 OK 了。头型跟耳朵的部分就 OK。然后接下来的话呢，就把这个剩下的东西都画一画譬如说它的这个身体就它从这边画下来，身体不要弓起来就大概最高点就是它的这个地方身体从这个地方接下来，直接就画下来了。那它的这个手的部分大概在这里手的部分从耳朵这条线这样下来，然后呢这一块手的部分稍微比较圆一点，然后这边再画一个这个拿的这个刷子，刷子上面刷毛的部分在这里，所以这边的细节的部分要稍微把它分一下下。这样子，所以型的部分要注意下面有个底座底座这边加上来厚度，然后这边再一个椭圆形，就是它那个刷毛，然后接着呢有点还是太弓了，然后小小的。这边
边有一颗球搭在身体的这个地方啊，你可以大概画一下。好，然后这个狗狗的部分啊，眼睛、鼻子、嘴巴，一口气把它画出来啊。从这边下来，我会先抓的一个剖面的一个图，到这个地方开始会转，大概你看这边又开始转，怎么转？有点像这样。哦，知道什么意思吧？一开始是平的嘛，到这地方是凸起来的，所以它的眼睛哈，基本上还是比较偏，就是比较在上面来讲算比较规则的哦。一个在这里，在转折的地方哈，一个在这边，然后这是比较小颗，然后另外一边的话呢，哈，这一颗圆圈圈会比较大颗，因为它头转过去了，眼睛本来就会有点大小的，这个比较大，这个比较小，然后歪圈再画一下这样。好，然后接下来鼻子哈，因为它突出去了嘛，所以应该是在这条线上啊，所以应该是在这里，这样你的鼻子就会感觉比较突出。因为如果没有这样画的话，一般来讲你可能就直接就画在这里，哦，一定是画在这里的，所以我们要让它更有突出的感觉哦。有时候稍微抓一点那种剖面的图，然后配合它的这个线条去抓。剖面的线条去抓它的位置，一定在这条线上，然后从这边抓下来，连嘴巴的部分也都会在这个地方，比较突出去的感觉，比较不会感觉好像是抓在对称，因为我们人的脸都是抓对中嘛，所以一般不管是动物什么的都是抓对中居多，就这样脸就太平了。有的地方我会稍微让它再比较突出去一些些，这样子啊，把下巴都有点凹进去，形再把它抓准确一点啊。